现在这个厕所花你多少钱？目前超过3万了，现在那个留起来换掉。你看这个转来转去，然后我已经2个礼拜不敢用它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这样不是啊，它是讲怎么坏掉，我看不懂啊。这样是护体啊，你把它弄得像在打那个排挡杆一样，这样关不起来，你现在关不起来是？我已经2个礼拜猫都，所以我今天请师傅进去帮我处理一下。高级社区的东西都很贵，现在这样子修要多少钱？不是修，是整组换掉6500。你是说这个头啊？对，整个座整个换掉，整座换掉。然后你照那个马桶，5年前住进来的时候也是坏掉，然后整个智慧马桶的一个零件块，然后2万块。现在这个厕所花你多少钱？目前超过3万，超过3万块。所以住好一点的社区，你要有这种心理准备吧。哦，所以这种好的社区，其实你没有什么钱，你不要乱住。没错，money，要努力赚钱。